逃出电脑怪兽的房间下。现在只剩下两块拼图碎片了，这里应该是可以解决剩下问题的房间了。不过话说，刚刚电脑怪兽好像消失了。你是在找我吗？很可惜，我还没有消失，因为还有问题没有解决哟。喂，电脑怪兽，你赶快把剩余的问题告诉我们。这个房间是电脑程序，也就是我心脏位置所在的房间。所以现在我们是在电脑里面。没错。那么我要出第二个问题了。你们看，这里有个巨大的六边形，那就是我的心脏了。请用一条线使这个六边形变成两个三角形吧。如果你们成功的话，那么我的心脏会被分成两个三角形而无法跳动。小林，你数学好吗？说到数学嘛，我称第二，没人敢称第一了。让我想想啊。条线的话怎么都不行啊，这可比数学问题难多了，连接任何一个顶点都不行啊。没事的，那我们一起动动脑筋，总会想出答案的。这样下去我们该被关在这里了。小林，我好像找到答案了。真的吗？这个与其说是数学问题啊，更应该算是创意思维问题。要像这样在中间画一条非常粗的线，这样两边就是三角形了。哇，真的哎，夏天你真聪明。小菜一碟。现在我的服务器瘫痪了，心脏也停止了跳动。那么最后的问题就是最后的问题问题。电脑怪兽，你总得出完最后一道题再消失吧。夏天，你快看那边有什么在闪闪发亮，快过去看看。夏天，这个柱子上有一个手掌的模样。我这里也有。手掌是什么意思呢？夏天，等等，不要把手随便放上去，谁知道会发生什么呢？这样吧，我来试试看。小林，那万一你遇到危险怎么办啊？总比我的朋友遇到危险好，我是不会让朋友们受伤的。我来试试看。小林。夏天，我的手拿不下来了。看来我也得放上去。夏天。只要想就可以随意操控电脑的魔法药水。我们把拼图拼起来吧。
表尖石，连课都是满的，连课石也是满的。哇，今天天气真好，太晴朗了。哎呀，我的心情实在是太不好了。哎，你也太好吃了吧？好吃？你难道现在是反过来的世界？